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脑补君，欢迎收看本期精彩节目。在节目开始前，请大家点点订阅和大拇指，谢谢大家。大家是否知道全球最冷的地方是在哪里呢？答案就是南极洲，它曾最低气温为华氏-119.2度，高原站是世界上第二大最冷的地方。1969年被封，从此再没有人来这儿。最冷的月份竟是在七月，然而温度在0度以下，人类就受不了了。但是抛开地球而上升到宇宙的角度，你们知道宇宙中最冷的地方是在哪里吗？我们都知道温度是没有上限的，可以是几百度、几千度，也可以提升到几亿度。可是温度却是有一个下限的，那就是-273.15摄氏度的绝对零度。当然，这个绝对零度是温度的一个下限值，它和光速一样，只能无限接近而无法到达。原因就是原子的运动不可能完全停止。在地球上，能够达到接近绝对零度的地方是实验室。科学家通过压缩液氮，能够让温度无限接近绝对零度。这个温度用来冰冻人体，是未来人类重要的一个科技应用。虽然地球上只有实验室才能够实现无限接近绝对零度，但是在宇宙中就完全不同了。宇宙的背景辐射温度是非常低的，达到-270摄氏度，因此宇宙是一个异常寒冷的空间。那么宇宙中最冷的地方是哪里呢？可能在很多人看来，宇宙中最冷的地方应该是远离恒星、远离热源的星际空间。虽然说科学界目前普遍认为宇宙大爆炸理论是正确的，但是这个理论中却还有着许多违反人类逻辑的问题，比如在宇宙爆炸之前究竟是什么样子的等等。而之所以会出现这些违反人类逻辑的问题，其实主要是因为我们人类的思维认知是建立在量子不确定原理上的，它和宇宙自身的存在方式并不完全对应，所以宇宙中存在着暗物质、高维空间等在人类看来完全违反思维逻辑却有真实存在的事物。总的来说，宇宙就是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诞生了。而宇宙诞生之后，跟随着星云、星系等物质一同诞生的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物理概念，它就是温度。不少科学家认为，让不同的星系和星团保持目前的状态，温度在其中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它的本质就是能量分布的不均匀。按照宇宙大爆炸理论，宇宙的最终结局就是热寂，也就是宇宙中任意两个区域的物质和温度都是一样的，分布得非常均匀。这个时候的宇宙对于生命将没有任何的意义，生命也无法在这种状态的宇宙中存活。不过也有科学家认为，宇宙在结构上存在自我调节的可能，这会让宇宙在更宏观的框架上避免绝对单向的熵增，从而实现永远的循环，不会出现热寂，也就意味着宇宙永远都不会灭亡。其实温度的本质说白了就是微观层面物质运动的剧烈程度，当物质彻底停止运动的时候，就会迎来温度的最低值-273.15度，也就是大名鼎鼎的绝对零度。不过运动在整个宇宙中都是绝对的，而静止是相对的，所以说按照人类对宇宙的理解和认知，物质永远都不可能停止运动，也就是说绝对零度只存在于概念中，现实中的任何地方都不可能达到绝对零度。既然最冷的绝对零度在现实中不可能存在，那么宇宙中最冷是多少度，而最冷的地方又是在哪里呢？其实经过这么多年对宇宙的研究，科学家们已经找到了宇宙中最冷的地方，并且这个地方距离地球相对来说非常近。根据天文望远镜观测到的宇宙全景图对温度的测定，目前宇宙中温度最低的地方是半人马座的回力棒星云，它距离地球约5000光年左右，这里的温度为-272度，只比绝对零度高了一点点。为什么这里会如此的寒冷呢？科学家研究发现，回力棒星云星际空间是星系和星系之间的空间，这里远离恒星和星系云的光热，基本没有一丝光照过来，没有一丝辐射传播过来，是一片漆黑的存在。
宇宙中最冷的地方不在星际空间，而在一个星云，这是怎么回事？原来回力棒星云并不是一个正在形成恒星的星云，而是一个已经死亡的恒星。位于星云中间位置的已经死亡的恒星向外面不断地抛散体内的气体云，这些气体云进入到真空的宇宙环境中会发生绝热膨胀，气体不断对外做功，导致内部温度大幅度降低。如果从这个角度看，宇宙中最冷的地方实际上就是宇宙中不断死亡的恒星所创造的。这些不断死亡的恒星中，谁发生的绝热膨胀最剧烈，那么谁的温度就会越低，从而不断在宇宙各地制造出最冷区域。值得一提的是，虽然说回力棒星云的温度已经很低了，只比绝对零度高了一点，但是我们人类目前在实验室制造出来的最低温度已经远远的超过了回力棒星云的温度，正在向着绝对零度的 99.9999% 努力着。有科学家认为，能够制造出如此低的温度对于人类来说有着非常重大的意义，因为在一定程度上来说，这预示着人类未来能够战胜极端的环境，为文明延续提供了更大的可能。看到这里，可能有的朋友会想，既然目前宇宙最低温度区域是因为恒星死亡时不断抛散物质形成的，那么我们的太阳在死亡时也会这样吗？科学家们经过研究认为，并不是所有的恒星在死亡时都会迎来这一过程，所以说我们的太阳在死亡时并不一定会经历这样的过程。不过能够确定的是，太阳会在50亿年之后变成一颗红巨星，地球可能会因为太阳体积的变大直接被太阳吞噬，也有可能被太阳推到冥王星的位置，然后再过1到3亿年，太阳会因为耗光所有能量坍塌成为一颗白矮星。然而我们知道，在宇宙中有无数个发光发热的恒星，那么宇宙中为什么还是这么的寒冷？事实上，宇宙中恒星的温度确实高得令人感到恐惧。以距离我们最近的恒星太阳为例，它的表面温度达到了6000摄氏度，内部温度更是高达1000到3000万度。而我们中国人比较熟悉的牛郎星、天鹰座阿法星，它的表面温度在8000度以上，织女星、天琴座阿法表面温度则能够达到10000度以上。可能看到以上的数据，你已经觉得非常不可思议了，但是它们其实在宇宙中只能算作普通恒星，跟中子星超高的温度比起来，只能自叹不如。根据科学家的观测，中子星的表面温度就能达到12亿度，内部温度能够达到让人难以想象的60亿到100亿度之间。在被这些天体夸张的数据吸引的同时，其实之所以认为宇宙中的温度应该很高，主要是因为受到了天文望远镜拍摄的图像误导，认为宇宙空间丰富多彩，充满了许多风格各异的天体。但是要知道，我们平时所看到的绚丽丰富的宇宙星空图像，实际上是那个方向上几百亿光年可观测宇宙中所有光线的汇总。而实际上，宇宙是极为空旷的，物质密度低到令人发指的程度。根据科学家的计算，宇宙的密度约为10^29次方克立方厘米，也就是说，在宇宙每立方米的空间中，质子的数量仅仅是5.9个。更重要的是，宇宙中大部分空间实际上并不具备温度这个属性。以上的数据仅仅指的是那些具备温度属性空间的平均值。另一方面，因为宇宙密度极低，恒星的热量其实并不能传递很远。以太阳为例，虽然说太阳发出的光携带的热量极高，但是这些光经过长途跋涉达到海王星的时候几乎已经没有了温度，所以海王星大气层最外层的温度才会在-200多度，而冥王星类似的位置温度更是低到了-240度左右。要知道，太阳射出的光线达到海王星需要250分钟左右，根据科学家的推测计算，与恒星之间相距甚远，
除了大量的真空空间之外，物质更加稀疏，也就导致热量更低。总之，一句话就是宇宙的空间太大，热量无法辐射这么远。总而言之，纳木君认为，在茫茫的宇宙中，说不定会存在着比这个星云还要更低温度的星云，但是以人类现有的技术是不能够发现的，而且未来人类在宇宙航行中就要克服宇宙寒冷的这个难关，任重而道远。那么小伙伴们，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对此大家看完之后有什么想法吗？欢迎到视频下方留言哦。